嗨，各位好。上一次我跟各位分享我们家姑娘从繁殖场那边带回来哈，可能就是有一些些小状况了。哦，我说她身上有一些异味哈，还有异常的皮屑，所以我就帮她泡个药浴哈，啊，观察一下，大概15、16、17。大概6天了哈，今天第6天。那我有在闻他身上的味道，他现在身上已经没有异常的味道了。哦，啊，姑娘，你们好一点。欸，其实我现在摸他旁边这边有软了，他身上还是有爆软。等一下，我移一下，我抓在手心好了。我手已经有洗干净了哈，所以各位如果要抓挖的时候，记得哦，轻取轻放。然后成蛙的话，你就抓它这两边，你另外一只手扶着它的后腿，哦，这样子，哎，扶着，OK，好，放旁边，这样子扶着，哦，蛙就不会乱跳。啊你的动作哦，就不要太大，好不好？如果要对你不熟悉的情况下，哦，蛙是会紧张的哈，哦，姑娘。其实我感觉到变瘦了，那它的食量还是没有改变啊。姑娘，啊，精神状态也都还 OK，都还不错，嗯，对啊，如果各位有发现到自己的蛙哦，身上哦，我现在已经不是他的说环境哦，他身上如果有异味的话，各位真的要想办法让他们做代谢哈，多泡一些，有益他们代谢的一些，你要说算药吗？也不是，因为那个他们也还不至于到生病啊。但是已经是稍微有一些状况的时候，你就是可以参考一下我之前所分享的哈，无论是海盐呐、哈抗菌的啊，还是优点哦，还有生理食盐水，对，哦，那你就让他们泡个5到10分钟，哦，啊水不要过他们的鼻子，每隔大概4到5个钟头泡一次，啊，再把水倒掉这样子。啊，他们身上有异常的皮屑的话，你就协助帮他们把它清理掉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一下哈，那一次我跟各位分享说他的腹部那边有红红的，可能疑似有什么感染之类的。但是我后面看的时候，诶，各位看有没有这边，哦，大拇指现在指着这边，你看他现在这样子会不舒服，所以你的动作一定要非常轻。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好。等一下，其实我后面注意看啊，他这个红红的不是 不是伤口，也不是什么那个皮肤上面有任何问题啊，好像类似他的那个胎记之类的而已啊，所以没有问题的，再一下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嗯，他现在不喜欢了。好，不要了，不要，好，不要了，好，他不想要让人家看他肚子啊，好啦，好，没事呢，不要，OK，我只跟各位分享我们家姑娘目前的状况是健康的，哦，适当的让蛙泡澡哈，是必须的哦，那但是。秋冬的部分哦，自己各位要斟酌一下嘿。哦，我一直强调温差哦，不要落差太大，不然的话很容易免疫系统下降就会生病哦。OK，好，谢谢姑娘。